这个发电机是拍卖网购买的，价位在500多元左右，用手指一转就能产生20到30伏特左右，它最大可产生48伏特。虽说电压强大，但电流并不大。可我们就是要运用它的高电压来充电到电瓶。这是一个3相发电机，所以必须配备整流器。整流器其实只是6个2极体的组合，将3相电压转换成直流电源。你购买时也顺便买下来。我把它装在盒子内，先进行一连串的测试再说。正式的风扇还没做好，我先用这个风扇改装的风车做实验，看看它用电风扇正面转动可以达到多少电压。电压值当然是越高越好了。初步的外观就是这样，比较困难的地方就是轴承运转的部分。我是用5金行买的大型万向车轮改装的，它可以承受很大的重量，转动也很顺。再看看这架飞机的机身，老一辈的人可能会联想到那架C119老母鸡运输机。然后整体来看，这风车发电机未免太大太不重美观了吧？老实说，我也真的看得很不顺眼。现在开始测试，我原不指望这个风车可以让发电机转得多快，不过看起来还有16伏特，虽然不是很满意，但勉强可以接受。再来就是要正式做风车了。扇叶的圆盘在5金超市可以买到，我只是把螺旋桨部分切掉，而上面装了6个 L 型的支架，一端锁在圆盘上，另一端用来锁扇叶的叶片。这是一个6叶扇的风车，现在的工作正在调整每片叶子的角度。这是圆盘的背面有颗螺丝，可以锁紧马达的圆轴。因为螺旋桨被我削掉，所以你们刚开始会不知道那是什么。所有零件都能在5金超市买到。暂时就先这样，这部分比较花时间，每片叶子的距离都要拿捏好。以一个圆盘来说，每片叶子间隔60度，然后单一片叶子倾斜度先设定为30度。叶扇采用 PVC 管，制作过程只要先切好，再把有弧度的 PVC 管烧软，然后立即压平就成了。你想使用多长多宽的叶子，我不设限，为什么呢？这是制作好的叶扇，开始测试运转。现在插口告诉大家一个观念，风车的叶子越长与越宽，虽然会有微风启动效果，但转速不会很快。只能告诉大家这些，其余都是得慢慢测试，所以我说的尺寸也不会准确的。这个风车测试的结果还真的大失所望，才11伏特左右。再经过不断的叶扇角度调整，总算稍稍像个样子，但也只有15伏特左右。虽然说蓄电池的电压在12伏以上，但风力发电机的电流并不高。几经测试之下，我还做了一个小小实验。这并非风力发电机专用的充电控制器，我借用它的 USB 充电功能，且没有接上蓄电池。这样的结果在4个小时内可以充电4%，已经很不错了。不断地改良，我先在风车中央加个保特瓶前端来导引气流，以免中间空洞变成阻力。再来改成3个叶扇，这是一般风力发电机用的方法，很可惜没有办法驱动风车。调整叶扇角度看看，没有道理别人可以我就不行。这样的结果果然让风车转动了，刚开始是慢慢地转，后来速度越来越快，这就是我想要的速度了。我们来看一下电表显示几伏特吧，已经接近25伏特，这样应该满意了吧？虽说是快了一点，可总觉得哪里不太对劲。我做了很大的假设，如果是三角翼的话会怎么样呢？先把3个长方形叶片对切，这样的三角翼在起步上出现了问题，需要用手拨动才会转。原因我想是因为叶片做得太小，所以无法启动风车。但是当它开始转动时，速度就变得越来越快，这是我想到的正确原理。当风车运转时，
叶扇的末端越尖，阻力也就越小，转动速度就会加快。我们看一下三用电表的数据吧。您看到的数字一直增加，现在我连墙壁的电扇也打开了。风车转动越快，电压也就越高，最后终于突破30伏特。花费那么长的时间调整，总算有个美好的结晶了。但问题还是没有解决，风车无法启动，或者需要更强的风才能启动，所以还是改用6个叶扇吧。测试的结果还算是满意，转动的速度也不差，但最重要的电压数据还是要有刚刚的水准吧。看一下三用电表，我很高兴，一下子就到了30伏特以上。再开启墙壁的电扇看看，就算是大自然的风也差不多是这样。结果电压到达34伏特，我想这样就够了吧，很快乐吧。然后在零件上，我购买了风力发电机专用的充电控制器，它有整流与充电保护功能，所以原先的整流器就没用了。这次发电机我改用2个环形固定铁圈锁在木板上，木板硬度够，在外面风吹日晒好几年都不坏，用来取代沉重的角钢。这是刚刚介绍的风力发电机充电控制器，从发电机提供的3条3相交流电线就连在绿色的3条线，安装很简单。那么红线与黑线就是直流电源了，也就是我们要连接到蓄电池的电线。这是整架发电机的模样，末端的尾翼差不多这么大就好，太大若遇到强风你就知道了。现在要说明的是重点中的重点，从充电控制器连接出来的2条电线，就是透过轴承中间的空心铁棒穿入到底下。发电机之所以可以360度旋转，就是轴承的关系。我用万向大轮子改装的，中间的螺丝我改用空心大圆管代替，制作上有点费功夫。这样的目的是，就算发电机旋转，也不会让电线缠绕得乱七八糟。还有一个重点，这架飞机因为尾翼的导引，它会改变方向让风车旋转。若让它无止境的旋转，电线一定会打结或扭断。为了防止这个问题发生，我们要设置2个挡板，一个安装在飞机上面，一个安装在发电机的机台上。当2个挡板碰在一起时，旋转动作就会停止，不管你是左旋转还是右旋转都一样，这样就完全解决了电线的问题。这架风力发电机排除万难，终于解决了所有问题。虽然一架风力发电机产生的电力赢不了一个太阳能电板，但那种成就感可是无可取代的。第一架的研究费用可能高了一点，但第2架的成本就会比太阳能电板低很多，而且只要有风，全天候都能发电，这也是太阳能板无法取代的。由于山陀尔台风即将袭台，因此风扇与尾翼都要拆下避难。首先是风扇部分有一颗螺丝，把它用螺丝起子旋松后就可以取下风车。至于尾翼的部分也很简单，在设计上我用一个6角螺帽旋紧，正确一点应该要用2个固定比较好。这个等台风过后再来改善。把螺丝与螺帽取下来后，尾翼就能取下了。这样风车与尾翼先拆下来收起来，等台风过后再安装回去。最后用塑胶袋把飞机包起来，台风的雨水会从4面8方过来，谁也不知道雨水会跑进去哪一个零件内，总是会让人防不胜防。我把它们包头后固定在上下2个挡板上，这样飞机台就不会四处旋转了，而发电产生的电力就靠2条电线拉到4楼，与并联的所有蓄电池连接在一起。我终于完成了一台风力发电机，如果可以的话，预计会生产4台，我家顶楼马上就会变成打卡的地标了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集再会喽。